房间，拥挤的人潮，无人的街道，有时候太安静，有时太喧嚣。刺眼的阳光，黑色的外套散落在一角，像是离开的讯号，来不及追不到。片刻回忆如眼下的雨滴，清澈透明，潮湿了两个人的梦境。你轻轻呼吸，风也轻轻的叹息，对感情飘忽不定，依然心存侥幸。多想知道你在哪里，和我多远的距离，才能听见这回应，穿越人海慢慢靠近，将故事诉说成旋律。想对你说，如果可以，能不能不要放弃，还不一定要结局，让我继续为你疯，让我继续在你的未来等你。